丹东的特产啊，黑狗毛桃罐头。酸酸甜甜的，都是新鲜的啊，桃子制作而成。这一大罐啊，足足730克，快1斤半了。几乎吃不出来啥酸味儿，就是那种软硬适中啊，老少皆宜。而且咱这配料表还嘎嘎干净啊，只有桃子、水还有白砂糖啊。喜欢吃凉一点的，咱就给它冰镇起来啊，口感更佳。